那我就查了。对，嗯。你在，我哥副哥。罗哥，喝完了都。你直接帮我打断一下。快打断！哦哦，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油条。我下面一个去什么？打断了。咋样？咋 CD？ 他还没有后续伤害，应该啊，对，死去。我一下把你给埋死了。快打断！带个我。太紧张了，我靠！秒了，战斧，战斧！哎，快不过，快不过！往回跑，往回跑，往回跑！什么东西啊？哎呦，没了！往回跑，没了！哎，有个条断不了了，有个条，没那个。嗯，那两个条我刚断不了。能不能救我？哎，好，能救，能救，能救！救你什么？那单独先把他锤了吧，要不单独先把这个杀了。那应该，哎呦，还是应该很下心去那个飞刀天赋的嘛，有飞刀天赋打这个就能。狂暴，应该是刚才三个狂暴一起放技能，对，一起狂暴。然后那个条没办法，再灭一次我就出去。哎，乌龟乌龟，快打断！我把群臣留到狂暴吧，走走，下一波。小问题，小问题。我等留个空子，还有十秒钟，应该可以留了。到那个，痛了！没看蓝。要赢，再等三秒吧。此刻 ，old war， 三、二、是吧？给这个时候，哎，你这暴雪很不公平啊！我的他妈的小号已经899了。哎，怎么样？啊，三、二、一。哦，准备大怪，我还剩一个鼓了。其实我还有这个，我有零号上去。
冲了啊！快打盾！我来，我来。他怎么在回血啊？嗯，他在毒回血。哎呦，不敢打断，也怕仇恨过去，然后。哎，我先拉着仇恨，然后拉走啊。拉这个地方，这玩意儿也不到吧？小烟走，我操，开心，快打盾 ，Get out the way， 准备大拐，啊，又杀这儿了，哎哎哎，啊，冲了冲了冲了，我的我的我的。我的没嘲讽了刚才，拉日大怪，哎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快打盾！完了，我死了，灭还是怎么样？灭吧。准备大怪啊！那不行。是怎么回事啊？他那个怎么没有？没长大。没戳刀啊？怎么回事？没有没有没有。没有位置没找好。那就没了。快打盾后面。应该没了，慢慢打吧，无所谓。二十层，我出去弄一个那个。本来这都二十层得就饱的，出去正好换个飞刀手的钱。哎，我的我的，刚才那只怪我没嘲讽。那只怪我架货了，然后我想把它打过来，就是把它打到你身上。我刚好扭头了，扭不了头。刚一扭头，你们就冲锋了。我刚冲之前扭头，我没注意。Steve， 给你点鼓。哦。嗯啊。上了。什么呀？三、二、一，准备大拐。哎，不要打断那个怪。哇！我出来了。现在过来打断啊！准备大拐，稍微远一点，让我先出发。哎，我操！没打断。快打断！准备大拐。刷在那个很尴尬，还有五秒可以去把它吹走。哎，这位置，哇，能躲到吗？哎，这位置，快打断！哎呦，不能，我可以自己。哎呦，没有，哎呦，没躲到。有战斧吗？哎哎，那个打断一下。准备大拐。我要打断过来了呢，我的金蛋过来。哎，这不舒服了妈的！快打断！小心啊，冲了！准备大拐！输掉精华呀，飞了。哎，这怪，那个怪怎么办？你打断一下，我去打。哇，还有两双。小锤激活给我个。哎，烂了。哎，这个没打断了。
哎，保一下，保一下。啊，还有那个，快打断！准备大拐。好疼啊！这冲是怎么躲的？到底？对吧？我的，我操！没带肩膀，为了带这个。我应该帮你挡的，我应该帮你挡的。小心冲啊！冲了！有人要帮挡吗？帮挡，我可以帮挡的。好他妈是我自己！快打断！接大波！准备大拐！哎，我的我的，快速装备了。哎，为什么我孔不能给你？让我看。你这一下是吗？啊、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刚才掉线了，所以红不是那个 stable 名字。啊、哦，要怎么红没有？等一下 stable。来了来了。泪光你们打断好没伤害。对。卢龟，嗯，我来了，啊、哦，我你，有眼来了，下一个我蹲，下一个我蹲，要风筝下，要风筝下，要死了，哎我操，小心那个卧龄，对，喂，你好，我。从这到了二十四层，二十四层我都，还是不太注意看这个层数。他一把飞刀砍死他，啊！哎，他死了。嘿嘿，我活下来了。压力有点大呀，这个 boss。哎，我操，没躲掉，操他妈！小心啊，五蜗牛！哎哎，哇，特别吵的，他妈围着吵的那一边。不用起来了，我视频出发了。接下来，恐怖恐怖恐怖！嗯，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哈，我没想到那个冲那么疼。哎呀哎呀，没事，过了就行。哎呦，这你妈！团打的，我抢不到球。你半夜打团是什么球？就治疗的球啊？怎么治疗？治疗的球？聊的球那个、啊？几个？哦，没有蓝鸡巴玩毛线。嗯，另一手。我已经磕那个，我已经磕蓝屏了，但第二轮实在奶不上。嗯，你是两轮都没吃到球？我他们一轮就能把他打死了。啊、哦，一轮啊。就所以说第二轮没有球了，然后他妈的坦克倒了，我不奶他们就不会了。一个奶萨鸡巴四百多 K 在那么混，我他妈都买奶到五百多 K 了。嗯，为什么开了个视频这个呢？你开了个视频啊？谁开了个视频？哦，我点错了，我开了个视。你怎么知道我开了个视频？对，有个鸟在我旁边。啥意思呀？你们只有一个人吗？来了个909散吧。不知道，反正我看见我旁边有个鸟，我们这边看他们的。我刚才没吃到，可能我站太远。晕一手，这个你单独打吧。那个陈庄，螃蟹可以打两只，这个一对。好，
我这牌子跑了。哎，走。哎，地上没有。反正你看我一跑，就是如果刚开始没跑，就是后来跑，我基本就是打不住了，扛不住。吓我自己一跳，我刚才正想坐起来。你什么？你是踩那个球吗？我是普攻同学。怎么疼的？我不知道呀。半关血啊！现在九十直接从绿的变成红的了。对啊，我九十，我看我九十，我九十直接上天了刚才。怎么开？哎呀！高压力，我还是经验不太少。不掉线。这两波我伤害怎么这么低啊？没有，是我开大招了。开大招而已。不是，我带了飞刀手啊，两个目标应该就是，但是我。也不至于才五十吧，我之前应该也有个在这边七十吧，就是不是说好先打这个才开始啊都行，打打之前再换一下，震慑波。学乖了，狂暴我就开技能了，操你妈！准备一下开 boss， 稍微回点蓝了。开吧，我咋这一步？等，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OK， 来吧。三、二、一，算迟到了。哎呦，我操！在点我吗？你把脸还黑我。打红了吧，这感觉要打很久啊。哎，操他妈，我飞刀弹到个傻逼海鸥，别动，我锁他看能不能锁。哎，我被锁下了，别动他，别动。维纳，维纳，你说一下。对。我靠！我一个人打这个蓝桃打半天。飞刀弹到那就傻逼海鸥，哎，一直点我这个傻逼。
那可能小黑一家。我头上还有一只海鸥，大家小心一点。哎呀，还在点我，受不了，我都开始流汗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哎。哎，又弹到了，我把它拉开。比拼，我只能锁一个，哎、妈的，那只来来哦，两只都来。哎，好好好好，好好好，三只，我他妈飞，又把它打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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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了。能 A 掉啊？我放风筝。不打，我先把这个红头打了。我被捉了，我被捉了。要不要进火？啊，我躲一躲他们，我躲一躲他们，你们。我去把那个海鸥打了，海鸥打了，海鸥打了，赶紧激活了，对，要被捉瞎了，小心！快躲开！哎 ，boss， 快躲开！被拍死了！哎呦，我的我的我的！你们快死！傻逼一样的 boss， 来不及了！哎，飞到手我也不想带了，快死下我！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！你把这个头打掉，把这个头打掉。然后他把那，对，啊 ，C 把这个头，这个 C 一个 DPS 要打很久，这个头我跟你说，打他妈的一等大招，比这个血少，红头，你在，你怎么掉的血？我不知道呀，玩他妈蛇皮，你怎么掉的血了一下？我看一下，哎呀，我他妈出去把飞刀也换了，傻逼，他妈傻逼。还有我看不到我吃了什么伤害啊，我看不到，哎呀，没有掉手套呀，这个本飞刀也不求带了，是被海鸥啄死的，好死了已经，胸甲还是去啊，我是不是吃了一个奥头的那个什么奥头的 boss 吧，奥头的那个毒条，真的毒条伤害没这么高的吧，哎，我受到的普攻伤害最高的是他妈500k， 就50万吗？奥数的伤害一下多少啊？奥数我他妈受到最高200million，不是2million，那应该是奥的那个东西。奥的把我爆死了，还是得先打那个什么，先打那个蓝头。对，我不跑了，你救我。蓝头伤害高，但是他血比较少。我被奥的一巴掌打鸡巴打懵了。刚才我一下见底了，先好难受啊，天上还有一只海鸥，要不要把它垂下来啊，垂下垂下用了吧，没有没有，这个不可能再打那海鸥跟他妈个他会乱飞，他妈的我一个飞刀就，按理来说飞刀是不会弹煤气弹的，难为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只弹得到这个海鸥，跟飞动裤子一样呀，怎么说这个海鸥打不打，我觉得打不打不对啊妈的，之前那些煤气弹，但我看是不弹的，可能就傻逼。到时候打最后一个 boss， 我出去换个天赋，换个他妈纯的单体天赋，妈了个屁，纯的那个单体，特别纯。结果天下来掉下来两只海鸥，其实我们不是不可以等会把小怪全清了，然后我们出去切个他妈的爆炸单体天赋进来怼 boss， 我不行啊，我换单体天赋我不能移动的那个上了，所以我只能，哦，对的，这个天赋已经是我单体最高的，那两颗星的两秒 OK 上吧，来吧，二一，要不开个四血呀，不用把世界还是他妈不给他打出翔来，我这个先打 boss 的意图完全失败。现实美丽啊 ！Beware！ 蓝头在那边，你们俩打蓝的，我打红的。
的我可能不行了。来来来啊！我点被点名了。你们两个不要跑那么远去打，我加不到你们。不是我这个技能会下去的。你就那个技能，你是按打一定会下去吗？安打不是一定会下去，但天降是一定会下去。哎，我要打骷髅术士了，怎么办？挺好的，感觉没必要组二团练啊，也没法看我自己的闪躲几率是不是？Beware！ 你想他妈的四个人随便组个半夜组个野队都能打到他妈的这么后面？我们的奶萨很惨，被踢了，就因为进了一个。那个奶萨因为奶的很低，然后进来一个909的萨满，就把那个奶萨给踢了。现在划水。一二三。我连打梦魇还被踢了啊！打梦魇被踢了，我你妈这个是！哦，对你这个人挂机，骑个马跟随我。哎，小齐，你知道哪能看我的闪避几率是多少吗？一会儿 Locks 看一下，好像 Locks 可以看吗？有可能想去搞一个高中人的皮甲腰带。烂了！啊，单波吧，别拉太多。这波六亿没网，这波六亿直接可以去。买一个装吧、啊，进入战斗了、啊。我也想去买个装备。哎，你知道是我偷的吗？啊，因为现在装备、啊、我刚看有一个小怪在后面没拉到，我就拉了一下。你信我、啊？看我上去打一波，我才七层四圈 ，easy。嗯，我是个武僧。一会儿等打完老二再拉吧，先去拉地精，走吧。嗯，你先拉老二。你们技能好了吗？技能好了就先拉老二，技能没好先拉地精。我技能还差30。我是全好了。哎，拉一波吧，拉一波，拉一波，来三波，走。先别打，哎，哎，哎，这个，哎，哎，我没有打那个怎么过来了？我知道呀。哎，我打的是最远。晕了。给我自己，哎，可以给自己去毒呢。啊，也能 CD 好了，没有怒。打，这个叫什么什么傻逼夫人，这怪叫上啊，倒数一下，三二一，把那个电会直接把你电死了，怎么会把我电死？哦，对，这个东西感觉你们会死。先试一试。不会死。开紧张不会死。哎，就是每波都有的那个东西。对啊。
我来追，哎，小心那个追不到，哎呦，没有，拉不到，就这个东西，啊，掉多少血？不会吧？哎，对吧？哎，这个仇恨拉一下。其实我不想拉他，我舔死你。我看见他就在追你了。我不吹了，我不吹你们吹。啊，这个惨、啊！我这个可以吹的，吹了。火术这个东西奶德真的好无好没用啊！哎，我去消消。火术反正没用吗？不就刷除了这个惩罚治疗量吗？真的是没用啊！我擦。4, 3, 2, 1. 有奶萨，奶德一点用都没有，我跟你说。这个能吹掉吗？有没有吹的？没有啊。我有，七秒，我的还有七秒。我这不开，哎呀，我操！单副，没单副。我这不开无敌，我吃自己吃。哎，傻逼！我的分身在天上，我还扶了个身，我上面把自己摔死了。这风能踩掉吗？别踩！这波我来踩，这波我来踩。拉走！别踩！这波我来，成了。有没有吹的？没有。喂，都是七秒。开减伤了，我不吹了。我也不吹。十九层，我要风筝一下。4, 3, 2, 1. 满了。十秒钟，哎，小黑的好了，你吹到了，慢，更多火，哎哎，我来把那个风弄了。4, 3, 2, 1. 哎，没弄掉，我操！小心别吹到我，别吹到我。我们别靠背顶。过了，可以啊，我们。哎，我刚才妈的，小冉那个死区没处理好。死过。还要跑一波嘛？清一波小房间就够了。清呀，走。一波就够了吗？一波就够了。嗯，3%就够了。不是3%吗？这几只？五只不够。那就打两个，打个龙虾，或者打两波，打两波可能快一点，我觉得。雪茄有什么需求？梦破灭了，梦想碎了，还有机会，钥匙还多。对，钥匙啊，倒是。但是没有之前没有个什么17、18的来感受一下这个，直接打的话，我不准他妈的。那17、18的我们打了一个呀。哎，你这么求小啊你妈！关键17、18的我们不是打了一个吗？主要是。没有想到这个伤害，我是没想到这豹子伤害，感觉长了，不值一点点。我觉得艾莎这本，对不？感觉就是，感觉就是我在打那个 Crossus 的时候，还有的，他那个奶萨抬太奶萨抬太快了，哐哐两下就抬满了，我的浑身都跳不到几下。哎呀，打个 H 的是这样的啊，打个 M 的抬不满的。我觉得，没了啊！你说，这个本还
切单体，我觉得以后大米我还是少切单体，我感觉生存能力很低。三文化他妈的自己可以自给自足的来。震慑波。而且大米好多 boss 不适合这个打单体。刚那个蛇头傻逼，对，纯单体转火我根本转不了，转火伤害贼鸡巴低。然后又不像团本，我可以直接也无脑在那怼。大米先刚刚，那我觉得还是分本吧。每波电把我电到没血的话，魔化还升级，自己给自己难血。五马分散。震慑波。这个 boss 抠脚踢，这个 boss 有点压力。狂暴之前说过了，注意脚下。这三点很开心，妈的，两个三点都没把我盾给点掉。二肉币吗？小一个，还是两个肉币？五马分散。想说小姐姐加震慑波，加那个占星。哎，你这个小德很上心啊！随便玩玩的呀，都是这样上心的。打起来。震慑波，五马分散。说我怎么伤害这么低？我暴击，我往后拉了。哇！怎么了？伤害吸多了吧？炸了吧？是我伤害吸多了吗？还是炸了？那我震慑波，自己吃了一个那个，自己吃了一个地震。上了。小姐姐的视频打团本一点用都没有，他妈打大秘境非常管用啊！什么回南那个吗？对。你有学姐姐的视频？还好没有那不是乃德的是什么那个不好啊，那个是乃德什么 Healing Touch 回3658点了数啊，对啊，看你要是点内神天赋挺好的。对啊，就是那个增加反正就炸不掉了，五马炸不掉了，炸掉了。打大米是点内神天赋的呀，点丰饶的呀。我往后拉了，再走一下。震慑波吃多了，我伤害吃多了。哎，这不，我以为炸不掉。这个海鸥，看我绕场地了，我去锁了吧，我去锁了，锁了会打出来啊。可以换场地。震慑波。横跨场地了，我横跨场地。锁一下。这个。有很大的问题是吧？震慑波，好吧，五马分散。对，快踩死！还有十秒，下一个踩可能要开个点伤。震慑波。下一个踩我看见。帮你们吃一下。刚 stable 我们 stable 重合。五马分散。注意脚下。哎，这个 boss 还是简单呀。震慑波。只有这种 boss 稍微打得出来一点难点伤害。哎，拉到蜗牛去吧，那我直接。又弹到了，妈了个臭逼！对，蜗牛小心。飞刀。I think I see a 飞刀。对啊，我就说我飞刀又弹到了。I see 啊。打掉一样。哎呦。你这个飞刀弹是什么判定呀？距离判定，目标判定。距离，旁边有的东西就弹，但一般不弹没进站呢。我那天试过了，不知道这是啥逼。哎呦，说话去了，我还在那绕圈打，厉害，可乐呀！是的，我看这一刀多少痛，多少伤害，我操，520万！哎，救救我呀！这都不变这么小，我操！我说怎么都走了？哇，看一下 boss 的血分。我觉得这个最后这个 boss 真的，我要出去写个潜伏。我操！不，1000M 是他到时候
减半的吧，我把这个打完。哦，会减半，对对对，是百分之四十，是百分之二十，对对对。前年嘛，我们四个人打要打到什么时候？五百嘛，五百。现在只有五百。打断，小七要死了。没有关系，二十层应该哦，他是狂暴，狂暴啊，狂暴，狂暴死！你居然逼死了，兄弟！这哥们儿一个大他妈的电涌上去，都不跟你商量了，我觉得。哎，让他读出来一个怎么样？反正也超时了，看一看。哇！定谁谁减伤？我超时了。来来，定谁谁减伤？好吧，我们看一看。哎，又是小七。小七减伤，小七。哎，你开减伤了吗，小七？多少？哦，开了。看一下那个五百。厉害了。开了。五百了还是五百？开了五百。开了。减伤是五百，有点意思呀。如果我什么有可能变个小？哎，起来就被雷劈了。感觉和二哥那天他妈的诈尸吃球诈尸一个水平。小琪起来诱导江小琪知道吗？不知道啊，很想在这边。没看了，我看过。不是，关键是那个视频没给你进来，我给你不让传。那天太鸡巴搞了。那天搞得不行，哎呦，笑坏我了。二棍，他他妈之前跟大卵子那个才他妈搞笑，我操，两个人一起在那个伊林店老二那方，两个人一起按个一起被点名，又一起趴下，都得一逼，两个人前什么都没干，那个老二闪。那天他们两个死在一起的，气在两个人同时站起来，同时一点，两个人同时趴下，哎呦，给我笑尿了那个东西。我去换个天赋，真的。还要装作没看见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才能死啊？死，不错呀，死很简单。去打小怪啊！对，去那个最痛的小怪那个地方。你找个人干我一下，哎，我直接走上去吧，我他妈死完了。要死半天还是紧，还是假死。要大米我都不切单体了。没什么意义，我感觉。除非打不过那个 boss。对，我觉得。要是为了打得快，我觉得牺牲太大了。我全程稳定487K，我记得我不管什么时候往下一拉，我看我自己都是480几。哎，我被劈一下，没多疼。哎，反正那个谁，四月要去换天赋。哎，他妈个逼！我们去找个海。哎，来，小黑，咱俩去打这个海鸥。来，把打到半血，你单挑怎么样？你也没嘲讽，怎么办？哎，我在想，我这个地方我如果换群体天赋进来，我全程伤害有没有这么高？我觉得我全程可能都没有这么高。有吧，小黑，我给你拉了只海鸥过来。我群体天赋如果打这种4分钟的战斗，我他妈的伤害不知道低到什么地方去了。我估计只有50-60K，时间太长了，3分多钟。小黑要死了，小黑再被 A 两下就没了，哎、再来一下，哎、就没了。疼呀！我要是魔化的话，我随便跟他打，我随便跟他。哦。我这存在。你没回血呢？啊，看看狂暴捉一下多少血。狂暴了。哎，他狂暴伤害增加1倍了。哎，捉我呀！我被致盲了呀！他狂暴，我跟你说像什么？就跟像吃了双倍符一样。对啊，狂暴贼鸡巴疼。狂暴就是双倍符啊。不是双倍符啊，双倍符只加你面板上那个属性伤害的，你后面绿字。现在不翻倍的，他这个绿字也翻倍了。给个大手，上吧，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嗯，我好了。三、二、一，走。有点高。什么有点高？震慑波。什么？哎。好险！兄弟。
喜欢上天。哎，我一个 DH 上不上天无所谓，我在天上还在自己轻手一的怼他。点到我就注意单吃。你有单吃吗？我有无敌啊。OK。还本天赋呀。哎，到我了。对。你单吃啊。嗯。震慑波。他在干嘛呀？他在那吐槽，也没见有什么技能。老陈，这个可救我吧？嗯。哎呀，古尔丹他妈的冲！哎，我单吃，我单吃。OK。吓死我了！我位置有点远，我们跑不回来了。震慑波。哎，你这个，哎，我20层的 boss 辞职你都可以单吃啊？那你的翅膀感觉上限很高呀。我还有个给自己加30%血量，我这两个一起开能吃很高的。你觉得就是破一个破斧嘛？因为翅膀市场上限是根据。不住，吃不住，吃不住，嘴里没好。震慑波，这个蛋糕可以来吃一下。被雷劈，这个放生吧，放生，放生，放生，放，别过来，别过来，谁？我没了，我太远了，你怎么就没了？哎呦，我他妈想过去分单，然后中了一个风，在天上打了一个暗打，然后到他后面去了，妈了个逼！可以了，走着撞了个风，哎，我啥都没说，看你们了呀！哎，陈庄啊，开始陈庄，哎，我想开啊，抬我一声，抬我一声，看你们了呀，请。哎，905戒指有点有点意思呀，这个戒指，这个戒指可以啊。哎，我看到了一个饰品，哎，饰品，这是古怪硬币。饰品只有两种，哎，厉害了，戒指，坦克饰品吧，这是。嗯，戒指好像我没有需求啊，虽然属性我很看起来有点美好，你们有人要吗？嗯，不要，没人要需求了。今晚我反正这个没有机会带他。哎，我很不服气，我的他妈的小号的戒指已经比他妈大号好了。我很不服气。你交易我呀，你在交易、啊。哎，我可以扔点我这种875的戒指，妈的，戒指狂魔。875的。哎，已经碎了一个钥匙了，碎了一个了。我们今天还继续吗？不累啊，10层了，该睡了呀。哎、不继续了吧？3点半了，该睡了。一会儿可以。可以，今天出了一件，明天再出一件。明天再出一件，你妈想啥呢？什么鸡巴？哎呦！刚才这本给了多少神技能嘞？9.9，10万，13，多少层以上是固定？哦，3.9给的多，后面9.9，但是他会给额外的小坨坨、啊。
我他妈的，你还记得前面我给队长发了一个那个提克 M 的成就吗？真的。然后我这个号过了提克以后跳了一个成就，然后呢？然后那个队长对我打了一批问一段问号，哎，跳了成就怎么掉成？你跟他说你没打过 H 的，只打过 M 的。小号的，再过一遍会跳小号的成就了。你有没有单独的成就？现在 H 没单独的成就。有的，我没有。有那个三个一起的。哦哦。我自己前面看，我前面的公会里面拿到成就的。不是，就你这个装备的，他老板那个团长也觉得你他妈很诡异吧？不是，我告诉他，我就跟他说我是 out 啊 ，out 是、哦、小号呀、啊，小号呀、啊、，alternative。早说。哎，睡了睡了睡了。来、看看我的电脑造的怎么样了？什么是电脑造的怎么样了？你不是买好了吗？还没给你送过来吗？你还买了什么电脑？你买的什么电脑、啊、他自己组装外星人，我买的台式，跟小说的差不多。台式的外星人受不了了，我这电脑真受不了，我最近打他们五人本都卡得不行。我弟弟昨天买了个电脑，也买了个外星人，买了个什么叫什么九幺还是什么叫什么型号的51。我推荐他我买那个微星的，他觉得外星人跟微差不多，反正都很重。嗯，哎，他什么笔记本吗？笔记本，他买了个笔记本。笔记本买什么91？笔记本都是按尺寸，17、14、17、13、15。他有个型号，有一个套路，有一个代码叫什么？没有套路。我看一下，我以拍卖行有个九。外星人的笔记本就叫 Alienware 什么？920的什么？九带孔的。920带孔的腰带啊。属性。那就是这个小款腰带啊。对啊，属性全能精通啊。我他妈现在极速爆炸了呀，没有极速了。我觉得全能精通，我觉得小七可以搞一个100万。100万有点毛病。不假在905。哎，不行，有吸血。100万是吧？他买了一个外星人17R4。17R4。哎呦，好想买这个，但太贵了。17R4，我都不知道。17R4就是17寸的，17寸的第四代。我要一个大极速，我现在想要一个大极速 Mastery 的胸腰带。但是看它里面配置的啊，另外它17寸里面配，它里面你可以自己选配里面显卡跟处理器的。哦，就是还可以自己自选配置是吧？相当于你买了。我那个要造，它那些都是临时组装的。我是台式啊，我是台式。台式买的什么配置的？直接。中级顶配，基本是顶。哎，我没看到腰带啊。最新1080Ti 最新出的那个。中级。现在显卡排行榜上面最高的，比那个上一代的泰坦还高。但是新出了一个泰坦。小齐是不是买走了呀？没有，不可能。哎，我没看到腰带啊。哎，在这啊，这个。哦，看到。还有就是处理器。也是顶配，然后硬盘跟内存我只选了16，我自己回来自己继续加嘛，如果不够的话，然后硬盘我只有256的，就选了个最便宜的硬盘，然后弄了个水冷，感觉很强。肯定要的啊，你台式机必须装水冷。不好看。他不装水冷，他操作一把。你像你这种配置，我跟你说，你超频，对，超频温度很高，动不动就70-80度。但其实用不到，我自己的电脑，我像。